那接下来安排的第二首歌曲，也是专辑里面的一首我自己很喜欢的，因为这首歌呢，它算是比较新的台语歌曲，也是呢，名制作人吴凡老师为我写的一首歌，叫做《为爱牺牲》。小邓来收听，每礼拜的暗时九点，周末音乐送，我是大来宾向慧玲。独家听到那首歌是专辑里面的一首《为爱牺牲》，好听吗？我自己非常非常的喜欢这首歌哦。其实呢，平常呢，独钓独家供哎，我会去利用。休闲的时间呢，去跑跑步，然后收集一些灵感。除了这些事情以外呢，我如果不想出门的时候呢，我都会在厝内把那个就是打开电视，然后看一看连续剧、电视剧。
那最近呢，最夯的呢，就是四爷，四爷，你们知道了吗？就是兰陵王，哇，最近真的人好多好多，都好疯狂，这就好，哎。为了四爷呢，如痴如醉，然后呢，看到四爷呢，就是整个神魂颠倒；看到兰陵王呢，就会觉得哇，整个人就是投注在里面了。所以呢，有时候呢，在家里呢，无聊呢，就看了这个电视剧呢，然后一看呢，就看上一整天，也不用出门，也忘了吃饭。但是我觉得呢，为什么大家会为了他这么着迷？因为呢，看到兰陵王跟学武他们的应该说是轰轰烈烈的爱情故事，凄美的爱情故事呢，自己都会幻想，是不是有一天呢也会发生在我的现实生活当中？我的爱情故事是不是也会像他们一样这么的浪漫？哦，当然是不可能的。但是呢，看了之后呢，自己呢就会把自己的精神寄托在上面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呢，大家无聊的时候啦，或是有充足的时间呢，除了让自己平常在事业上呢，忙忙碌碌啊，但是呢，在休闲的时间呢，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事情，我觉得呢，会有不一样的收获。就像呢，刚刚说的，跑步的时候我会有灵感，可能呢，可以来写一写歌。那看了兰陵王呢，可能也会有一些对爱情上的感触，所以呢，就会写出一些更动人，然后唱出更感动人心的一些歌曲。接下来要介绍这首歌呢，为什么会跟这个有关系呢？当然不是跟兰陵王有关系，而是呢，写这首歌的老师江志峰老师呢，他跟我说，他写这首歌呢，也是很久很久以前看了一部电影，然后呢，当中呢有一句台词就说：“你说你只会爱我，只会看我，只会疼我，心里只有我。”他对这一句对白呢非常印象的深刻，所以呢，他就写了这首《口红》。那听了这首歌，你听到歌词里面呢也有写到说：“你说你会爱我，只看我，只听我，心内只有我。”这个对白呢其实是很平常的，因为呢在有谈恋爱的女生都知道，你一定会对你的男朋友说，你不能看别人哦，你的心里只能有我，只能有我一个人哦。所以呢，这就是为什么平常呢要去跑步，要去看电视剧，要去看连续剧呢，可以在当中呢，在电影的情节当中呢，可以获得一些不同的灵感。所以这首歌呢，就是来自于江志峰老师他看电影所得到的灵感。那我就问老师说，老师，你以前写过香水，那现在呢你又写一首口红，好吗？那之后呢，你要再为其他的女歌手写什么歌呢？是不是连睫毛膏、假睫毛、眉笔还有粉饼都可以写呢？老师说可能可以尝试哦，所以大家就来好好期待江志峰老师接下来写的歌曲咯。安排这首歌叫做《口红》送给大家。头了后做你去，
心内只有寒。月头了后做你去，我的心也对你去。为你等岁岁，为你抹胭脂，为你擦你最爱的香水。梦袂了，是爱你的记忆，春夏秋冬拢有你。这阵苦的滋味，就将伊藏在心内底。为你等岁岁，为你抹胭脂，为你擦你最爱的香水。梦袂了，是爱你的记忆，春夏秋冬拢有你。这阵苦的滋味，就将伊藏在心内底。